4年去当兵，兰州军区大比武，我是第一，所以被调咗去北京。每次我想将件事做好，但点做都系错。再俾我见到你，我就杀咗你。至于桃叶前功照，壮志未酬誓不休。来日方长显身手。我俾人俾我打你啊！这个就是我的一生。我只是记得这些。你是不是听到嘴上里的流言了？写春秋。